on top of the world, on top of it all, trying to feel invincible. Yeah, yeah, 现在是非常的紧张，希望等一下求婚的时候可以顺利成功。小佑，我们从18岁认识到现在啦，然后虽然知道就是早就该嫁了，但是还是很惊讶。那希望你们以后可以就是跟我们预期的一样幸福快乐。很开心澳洲人偷偷约我来参加你们的求婚，祝你们结婚之后一样幸福哦。就快点嫁给他吧，亲爱的，请嫁给我好吗？嫁给我！不是属于我，而是属于另外的人，我就把花交给他喽。是谁？没错，今天女主角就是你。性质，然后就是反正到最后还是有成功有圆满。小佑跟澳洲男就幸福快乐这样。好啦，就是澳洲男好好照顾他，然后就希望你们加油。那祝你幸福。我只是路过而已啦，刚好看到了。没想到开花结果真的不容易，那祝你们能圆满下去。好了，以后把妹夫人找你。第一次见面，谢谢，祝你幸福。祝你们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。我愿在众人面前向你许下爱的承诺，今后不论贫穷、疾病，我愿不离不弃的陪伴，呈现最美丽的幸福，直到永远。虽然有点小确实，可是还算是成功，所以
也谢谢大家，就是到这边给我的祝福，然后有很多朋友一起来帮忙，真的很感谢大家。